在大学代理校长严鸿生从1990年开始投入古机械复原设计研究，2007年出版专书，针对失传古机械的复原提出系统化的方法，深具影响力，让他获得美国机械工程学会肯定，获颁2021年工程历史学家奖。我的主流研究之一呢，就是古代机械的复原设计。那么从1990年开始呢，我就投入这样的一个领域。那么经过呢30年来的努力呢，发表了不少论文，也出版了3本这个 Springer 的书。那这些书呢，也有简体字版，也有繁体字版。那么美国机械工程师学会呢，简称 ASME 呢，他们每年都会颁一个奖项，叫 Engineer Historian Award， 就是工程的历史学家奖。那这个奖项啊，很巧，刚好也是从1990年才开始创立。那么每年会颁发给在这个工程历史方面呢，有出版重要著作的这个学者。这个奖原本要在去年11月在年度国际机械工程大会来颁奖，但受到疫情的影响，没有举行公开的颁奖典礼。今年3月底才收到从美国机械工程学会寄来的奖牌。那我很幸运在2021年经过国外教授的推荐那么也经过这个 ASME 这个历史文化委员会的审查变成这个得奖者。那么本来应该在去年就2021年的11月，这个 ASME 的年度国际会议上授奖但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呢并没有举行这个实体的授奖。那后来呢这个 ASME 决议就把这个奖牌这个证书呢就寄给这个获奖者。严鸿生代理校长指出，他从1990年开始研究古机械复原设计，经过30年的努力，相关成果不只是发表相关论文，更在国内外出版专书。这次能够获得工程历史学家奖的肯定，感觉格外的有意义。决定要去换名字了。好了，校长，让我们。